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位，伊是台中立仁国中的学生颜新佑，真有才情哦。国小就来考到街头艺人的证照，参加台中市国际街舞的比赛，得到个人赛前4强的好成绩。对歌曲的节奏的拍鼓，伊真有自信，伊会晓的，佫唔那安尼尔。 立仁国中的颜新佑自细汉就爱音乐，伊对街舞嘛真有兴趣，头一来参加台中市国际街舞比赛，就得到前4强的好成绩。是讲伫追求梦想的过程中，嘛捌甲因老母冷战过。既然我决定了我要迈向这个方向，那我自己要先努力嘛。那时候的想法就是想说，那我就用行动证明给你看啊。我也有极力的跟他反对过，因为我觉得要 身兼很多的才艺，我觉得会没有办法面面俱到。伊热爱表演艺术，国小就考到街头艺人的牌，希望讲家己会使继续精进，有一天伫国际舞台发光发热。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掌握多元的新闻资讯，当然也包括体坛动态，就要锁定华视新闻频道，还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